我们这一次来到了成都，没有去到你想去的美国。美国，毕竟经费有限。然后现在要出去吃个饭喽。你这样是打扰我拍摄，知道吗？没有想到吧？我们来了成都之后，还是要去吃泰国菜。对泰国菜念念不忘，对芒果饭念念不忘。快点！你夹一下。然后这样就可以了啊。然后蘸酱呢是可以放在上面，也可以蘸着吃，都可以的啊。我看见了雪糕。你拿你的。就现在啊，说你我是吧？那就换你回来让我看了你单。OK。哦，谢谢。酷酷。你看我们的麦现在还没有麦毛，好可怜，好可怜的麦。你这模拟什么呀？模拟一个1.4米的人走路看到的世界。不行了，买到了，要不要去逛一下啦？不过，去看一眼吧。萌起。好想买东西哦。开始。对，刚刚吃的餐厅超好吃，但是也挺贵的，2个菜好像就要200多2个人。还好吧。但是那个鸡肉是真的很好吃哦。这里就是春熙路了，是吗？是这里吗？是，这一片都是。要去伊斯丹。逛，哇！都没意识到。好多化妆品呢。微信哎，微信在哪啊？微信在地下吗？不知道。你要说话啊 ，baby。
么心理的创伤？你做了什么？我们刚刚吃完了，这边好像说是大陆第一间的和信炸猪排，然后我觉得和日本的味道就差不多，就是都很好吃。然后我们现在走在春熙路，虽然你们也看不到后面是什么样子，不知道是不是这一条。春熙路东段。对，我们现在就走在春熙路，但是我觉得一点特别都没有啊。这么近，今天居然下雨了。哎呦喂！喂过。下雨天，好麻烦。滴湿了。走吧。你好，你们2位啦？对。 2位的？美女来这边来。好。做好了吗？这差不多，讲到几分啊？20好坐，请坐啊。谢谢。挑啊，你挑啊。哪盘儿呀？哪2个呗？这是什么？我想要豆腐皮。这是要不要分2块还是？对，分2块。这是鸡软骨吧？是哪个啊？没事儿。我想拿土豆。西兰花。结果挑了，我们都吃不了。不会的。哦。我喜欢这个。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吧？然后你再叫一个别的，是不是？对啊。哦，还是有点辣哎。哦，再拿一瓶椰子。冷的。我本来就冰的。好辣。但是第一口吃进去很香，那个油很香，到后面好辣，然后还不断咬到那个芝麻的味道，芝麻味道也很香。这太吵了。这是什么？不知道，太吵了。不知道这是什么？太热了吧？好臭不热很辣，但是一直都很想要继续吃。声音太小了，听不见。好吃，可以吗？开始有点光，然后还有看起来是有些奶酪嘛，然后它是这种，然后这个不太下锅，它放前面有放下锅，像我做在上约，我有一点受不住了，好辣。
看我看。又有一个小饼。走吧。那我就先去吃个咖喱，完了6点再陪你吃晚饭，行不行？行。行。那就先去伊势丹，这是伊势丹。又是伊势丹，我们又来到了伊势丹。今天人够多我们伊势丹 again。我想好点什么？你吃不吃啊？我们来这里本来是看来吃下午茶的，然后我看菜单之后很想吃，所以呢，我叫了一个饭。好吃。我要等我的咖喱饭来了一起吃。跟日本的味道差不多。最主要的优点还是你不用非去日本吃，来成都就可以。可是这个香港也很多都有这些。爸，我先试一下这香肠。好烫。它这个也像是里面有像台湾香肠那样的感觉，不是鸡肉肠的感觉。吃的好干净哦！我现在要为了鲍师傅而去一趟。我找到了正品的，但是好多人呢。你可不要把这段剪进去。为什么？我陪你吃这个，因为我爱你。但是你不要让别人看到我排了这么长的队。为什么？我觉得太羞耻。你觉得太羞耻？走。我就想拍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欢迎您乘坐中国铁路成都局集团有限公司动车组列车。